日前，经港媒爆料，51岁关之琳2007年被曝与台湾百亿富豪陈泰明交往。关之琳近年更频秀剧钻，高调示人。台北市户政事务所职员爆料，两人已提交结婚表格，将于2014年2月14日结束6年爱情长跑。关之琳最近可谓是喜事连连，春光满面，难怪早前关之琳出席某晚宴，关之琳身着长衣短裤，性感露臀，与毛宁贴脸热聊，春风得意。